阿波罗新闻网。家在美国，放眼世界，魂系中华。3月20日，中共冗长沉闷的两会终于结束。港媒评论文章认为，今届两会和往年相比，出现5个异常点。人大会议上，习近平修宪取消了国家主席任期限制，中国未来走向引发外界关注。其实早在19大之前，就有台媒预测，习近平将在19大登上权力顶峰，并认为习近平像清朝雍正皇帝，早年是韬光养晦、行事恭谨的孤鸟。香港明报的评论文章表示：1. 今年两会的会期长达18天，为25年来最长，这或许是修宪的议题较为敏感富争议性，故预留较长。2. 此次中共人大主席团的安排，首次由并非政治局常委的中组部长陈希任排名第2的常务主席，这也证实了身为常委的中央书记处常务书记王沪宁并非组织人事的大总管。3. 已卸任的前中纪委书记王岐山任中共国家副主席，此举打破了卸任政治局常委的元老重返政坛的新模式。4. 此次中共国务院的部委部长中有6人属于副国家级，人数之多为近年罕见。5. 原被外界认为将出任中共副总理的杨洁篪没有入阁，令外界颇感意外。文章认为，虽然外交部长王毅新晋兼任国务委员，但在外交主导权被移出国务院的情况下，他只不过是外交团队的3、4号人物。此次中共两会最引外界关注的话题是中共人大3月11日通过修宪，取消国家主席任期限制。但此话题引起中共内部激斗和舆论的广泛讨论。奥地利新闻报 Die Press 报道说，习近平推动修改宪法案的背景因素，恐是树敌太多，若依原定任期结束，下台后恐遭到利益集团的反扑。时事评论员李林一说，习近平修宪举动意味着未来中共内部的矛盾将会激化，但不脱掉中共的这层皮，习当局任何的改革措施，哪怕是出发点再好的政策，都举步维艰，不会成功。中共总书记习近平19大登权力高峰，近日在刚刚闭幕的全国代表大会通过了取消国家主席任期限制的宪法修正案，未来中国走向何方势必受习近平影响，引发外界关注。早在19大之前，台湾中央社去年10月11日文章称，台湾智库咨询委员董立文表示，习近平像清朝雍正皇帝，早年是韬光养晦、行事恭谨的孤鸟，也因此上位掌权后，习近平做事勤奋，事必躬亲，透过反腐与党内人事清洗等手段一路在抓权。董立文也表示，习近平近年来启用不少年轻人，普遍特色是敢冲敢干，也反映出习近平不被制度束缚的个性。政治大学国际关系研究中心研究员陈德生说，中共历史上，毛泽东、邓小平、习近平算是3位较具权力的领导人，其中习近平任内反腐是中共领导人30年来较为成功的施政。观察习近平反腐出其不意且雷厉风行，在短时间处理党内干部、军方等复杂腐败关系，反映出强势领导人的个性。此外，陈德生说，习近平对西方自由民主普世价值没有太强烈认同，反而在民族主义方面有较强烈的宣示，底线意识鲜明。未来习近平的意识形态可能影响并表现在对台政策，值得观察。陈德生指出，19大后党内人事已定，反腐运动最终将形成习近平信任的执政团队，会有更多空间处理内政、经济、外交等施政要务。未来3年中国大陆发展不会太坏，习近平的影响力会持续上升。淡江大学中国大陆研究所副教授张五岳则指出，习近平从2013年全面执政后通过从严治党，截至2016年共逮捕、祭出党纪惩处101万人，占中共建政68年以来逮捕党员总数的 65%， 显示习近平与过去领导人的人格特质相当不同。过去历任中共领导人都宣示过反贪腐，但是没有人像习近平做的这么成功。张五岳说，这显示习近平具有坚定的意志贯彻力，同时具有很强的执行力，在达成目的的过程也不乏创新力。不过，细数习近平著作之将心语，
习近平谈治国理政两本书，以及2013年担任中共中央对台领导小组组长，到今年8月发表的18次谈话可以发现，习近平对台湾与西方民主普世价值没有正面看法与好感，但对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中国梦却有无比坚持。因此，习近平主政的中国大陆势必不会高度评价台湾的自由、民主、人权。张五岳表示，习近平上台后，对内反贪腐，推行军改及各项制度改革，对外提出“一带一路”及国际新战略。有如此个性的习近平，19大后对台问题不会再以不变应万变，这将是台湾必须要审慎面对与妥善因应的新情势。阿波罗网林毅综合报道。智库咨询委员董立文表示，习近平像清朝雍正皇帝，早年是韬光养晦、行事恭谨的孤鸟，也因此上位。掌权后，习近平做事勤奋，事必躬心，透过反腐与党内人事清洗等手段，一路在抓权。董立文也表示，习近平近年来启用不少年轻人，普遍特色是敢冲敢干，也反映出习近平不被制度束缚的个性。政治大学国际关系研究中心研究员陈德生说，中共历史上，毛泽东、邓小平、习近平算是3位较具权力的领导人。其中，习近平任内反腐是中共领导人30年来较为成功的施政。观察习近平反腐出其不意且雷厉风行，在短时间处理党内干部、军方等复杂腐败关系，反映出强势领导人的个性。话题引起中共内部激斗和舆论的广泛讨论。奥地利新闻报 Die Press 报道说，习近平推动修改宪法案的背景因素，恐是树敌太多，若依原定任期结束，下台后恐遭到利益集团的反扑。时事评论员李林毅说，习近平修宪举动意味着未来中共内部的矛盾将会激化，但不脱掉中共的这层皮，习当局任何的改革措施，哪怕是出发点再好的政策，都举步维艰，不会成功。中共总书记习近平19大登权力高峰，近日在刚刚闭幕的全国代表大会通过了取消国家主席任期限制的宪法修正案，未来中国走向何方势必受习近平影响，引发外界关注。早在19大之前，台湾中央社去年10月11日文章称，台湾至昔任排名第2的常务主席，这也证实了身为常委的中央书记处常务书记王沪宁并非组织人事的大总管。3. 已卸任的前中纪委书记王岐山任中共国家副主席，此举打破了卸任政治局常委的元老重返政坛的新模式。4. 此次中共国务院的部委部长中有6人属于副国家级，人数之多为近年罕见。5. 原被外界认为将出任中共副总理的杨洁篪没有入阁，令外界颇感意外。文章认为，虽然外交部长王毅新晋兼任国务委员，但在外交主导权被移出国务院的情况下，他只不过是外交团队的3、4号人物。此次中共两会最引外界关注的话题是中共人大3月11日通过修宪，取消国家主席任期限制。但阿波罗新闻网家在美国，放眼世界，魂系中华。3月20日，中共冗长沉闷的两会终于结束。港媒评论文章认为，今届两会和往年相比，出现5个异常点。人大会议上，习近平修宪取消了国家主席任期限制，中国未来走向引发外界关注。其实早在19大之前，就有台媒预测，习近平将在19大登上权力顶峰，并认为习近平像清朝雍正皇帝，早年是韬光养晦、行事恭谨的孤鸟。香港《明报》的评论文章表示：1. 今年两会的会期长达18天，为25年来最长，这或许是修宪的议题较为敏感富争议性，故预留较长。2. 此次中共人大主席团的安排，首次由并非政治局常委的中组部长陈。此外，陈德生说，习近平对西方自由民主普世价值没有太强烈认同，反而在民族主义方面有较强烈的宣示，底线意识鲜明。未来习近平的意识形态可能影响并表现在对台政策，值得观察。陈德生指出，19大后党内人士也定，反腐运动最终将形成习近平现任的执政团队，
会有更多空间处理内政、经济、外交等施政要务。未来3年，中国大陆发展不会太坏，习近平的影响力会持续上升。淡江大学中国大陆研究所副教授张武岳则指出，习近平从2013年全面执政后通过从严治党，截止2016年共逮捕、缉出党纪惩处101万人，占中共建政68年以来逮捕党员总数的65%，显示习近平